科技发展到今天，人们已经被网络绑架了，彻底的沦为手机的奴隶。网络已经掌握了人类的劣根性，并且将人类玩弄于股掌之间。人们在不断被满足欲望的信息中日益变得被动和自私。庸俗文化成为潮流，感官刺激成为标配，人们逐渐失去了灵本。都是资本和利益者通过网络设计出来的，呈现到你的面前，以实现他们的利益最大化。无上圣玄微妙法，百千万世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无为真实矣。前边咱们讲了五色使人目盲，五音使人耳聋。今天老子就告诉大家，五味使人口爽。这个话一出来和前面一比较是不是有点奇怪呀？前面说的五色让人眼睛受伤，五音使人耳朵不行，但是五味却能让人口爽，嘴巴感觉很过瘾。怎么跟前面说的相反呢？其实这个爽的意思并不是我们经常讲的过瘾好开心，而是指出了差错的意思。比如我们过去说的爽约，爽约的爽就是没有按时间去，违约了叫爽约。今天说吃什么东西吃得很爽是现在新出的词所以这个五味使人口爽意思是各种味道多了以后会让人的味觉出现偏差。真的含义还是告诉大家，不管追求什么东西要懂得知止的道理。到底是哪五种味道使人的口味出现偏差了呢？五味指的是酸、苦、甘、辛、咸。甘是甜的意思，辛是辣的意思。这五种味道古人认为是最基本的味道。老子说您的口味太重的话会伤害到我们的味觉，会让我们的味觉出现问题。为什么会这样呢？难道我们不应该吃满汉全席，不应该追求美食吗？万事皆有度，过犹不及。道作为整个宇宙的设计师，它补不足，损有余，所以给人类设计了这样一个枷锁凡是能让你爽的东西一定会让你痛苦。人性有一种基本特征，就会对那些让我们精神身体感到爽的东西产生依赖。这是人最天然最原始的需求。爽是如何产生的呢？人的大脑有一种叫做多巴胺的神经传导物质，它可以在细胞中传送脉冲。当人被外界刺激的愉悦时多巴胺会大量的爆发出来。比如一个拥抱一个接吻一句赞扬的话都会引起多巴胺的升高。多巴胺直接和人的情欲、妄想以及各种上瘾的行为有关。刺激如果够强烈，人的身体就会进入一种如痴如醉、如梦如幻的感官体验，即涌起一阵阵的快感，感到很爽。浅层次的刺激比如笑话美食挑逗赞美看热闹等等，甚至是惊恐。中层次的刺激有抽烟游戏深层次的刺激有黄赌毒。对比这三者如果说男女之欢能让多巴胺含量提升1倍，那么毒可以让多巴胺提升3.5倍到12倍，所以毒的瘾很难戒掉的。现代科技的提升让人们挣脱了很多束缚，通过科技去最大化的追求各种的快感。人们可以随时随地的在网上找到爽的各种体验，约会娱乐游戏八卦秘闻色情段子等等。手机上那些千奇百怪的视频恰恰满足了现代人的空虚感可怕的是就像我们前面所说的，凡是能让你爽的东西一定会让你痛苦。比如
美女、美食、美颜、美丽的罂粟花，都能让人有快乐的体验，但都会给人带来伤害。美食让人发胖，损害健康；美颜让人迷失自我，脱离现实；美女让人产生欲望，失去理智；网游让人沉迷，不能自拔，失去自我。更可怕的是人们现在这种爽的感觉，竟然可以被现代技术和算法设计出来。我们的手机上有各种应用程序，我们简称为 APP。 大部分的 APP 本质是什么呀？赚钱机器。在资本眼里面，我们现在人已经沦为鱼肉了，我们都是待宰的羔羊啊！为了用户数量、日活、月活和平均在线时长等数据，资本用尽最前沿的科技 AR、VR、ChatGPT， 用云计算和大数据的处理能力，通过声、光、交互、反馈等全方位途径，在各种心理学、消费行为学、人群科学等理论指导下不断给您刺激，让您持续的爽。他们在 APP 的一些关键地方和时间点设计了奖赏，从而提高用户的留存度、打开率和停留时间。这些会让 APP 更值钱，赚更多的钱，但这些都是以消耗我们更多的时间、金钱、精神为代价的。为了我们不离开这些 APP 现在所有的 APP 里面从图文到视频，从网购到资讯，从社交到游戏，从搜索到各种应用工具，都是以此为衡量标准的。在资本和利益的围猎下，我们个人只不过是一只小白鼠，待宰羔羊，盘中餐而已。因为当我们的欲望如果可以被无限满足，那么我们人类就离灭亡不远了。整个道德经总结起来就是告诉我们一句话：世间万事万物都有阴阳两面，它们是相生相害的，既是对立又是统一的。所以网络也是这样子的给我们提供了各种各样的便捷，但同时又让我们的身体机能退化，让我们的欲望得到满足，但又让我们的人性泯灭了，人的道心被欲望掩盖了。 APP 给我们的内容都是以无限满足人的欲望为标准，展现人性的各种阴暗面，诸如偷窥、意淫、八卦、暴力、对骂、凑热闹等等。例如一个人正走在大街上，这边有个人在演讲，那边有两个女人在打架，你愿意去看哪一个呀？毫无疑问绝大多数人都会被女人打架所吸引，尽管他们扯衣撒泼，粗俗不堪。我们人看热闹从来不怕事大，所以被人里三层外三层的围观。而无论见他的演讲多么激昂，多么有水平，一定是鲜有问津。这就是人类长期发展形成的人的劣根性。科技发展到今天，人们已经被网络绑架了，彻底的沦为手机的奴隶。网络已经掌握了人类的劣根性，并且将人类玩弄于股掌之间。人们在不断被满足欲望的信息中日益变得被动和自私。庸俗文化成为潮流，感官刺激成为标配，人们逐渐失去了灵本。都是资本和利益者通过网络设计出来的，呈现到你的面前，以实现他们的利益最大化。比如各种打折、优惠、促销，各种洗脑的广告语，各种骗局。人们在信息海洋中反而被信息孤岛包围了。现在社会看似是信息高度发达，但您看到的到处是各种荒唐和妄想，朗朗乾坤，朝朝日月我们都成了这个时代睁着眼睛的盲人这就是释迦说的无名众生。老子告诉我们这个世界是辩证的，人性有阴暗的一面，也有光辉的一面，有欲望也有道心。既然凡是让你感到爽的东西一定会让你痛苦，相同的道理，凡是让你感到痛苦的东西最终会让你有所收获。真正看到这个世界的人都是在用苦难修行。所以说多难兴邦，因忧启胜。那些越能让你感到痛苦的事，越能给你带来真正的价值。
这就是世界的平衡法则。你在训练的时候很累，你在早起的时候很痛苦，你在努力的时候很煎熬，但是恰恰是这些才是你取得成功的根本保证。痛苦是一个人觉悟的最快方式，因为只有用痛苦不断的触及一个人的灵魂，他才能顿悟。所以痛苦才是感悟人生的最佳方式。只有经历过地狱般的磨练，才能创造出天堂的力量。这是泰戈尔说的。孟子也说过类似的话：天将降大任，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泛其身，行复乱其所为。这样才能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德经的5000言总结起来就2个字：无为。无的是贪嗔痴慢疑，就是要克己；为的是修齐治平，就是要弘毅。克己的本质就是适当的控制我们的欲望，所以老子反复告诉我们：去胜、去泰、去奢，反者道之动如果掌握这一点，这就是我们学习中国传统文化的最大价值。我们应当坚决反对一落致死如果您认同这句话的理解，请转发给身边的朋友，或者将您的观点写在评论区，谢谢。